先开始先带你关心到最新消息，台北市长柯文哲也传出快筛阳性。柯文哲稍早在脸书 po 文，表示自己上午因为咳嗽，觉得喉咙有点不舒服，做了快筛，结果呈现阳性。他立刻透过了挂号系统预约仁爱医院的急门诊，做了 PCR 采检，目前已经返家休息，正在等待采检结果。他也表示自己的状况都还好，市政工作不会受到影响，只是要小心不要传染给太太陈佩琪。而稍后有任何最新消息，也都将随时为您插播报道。